大家好，我是 Jackie， 今天来做一道很好吃且很开胃的广东传统特色名菜咕嚕肉。这是从 Costco 买的猪里脊肉，一条太多了，我用一半就好。先把猪肉切成条形，再切成一块块2厘米左右大小。接着我准备了一些配菜，有洋葱、青椒、红椒、黄椒和一些菠萝。腌一下猪肉，给猪肉下点盐，一点白胡椒粉，大半个鸡蛋。先把味道抓均匀，再加上一些玉米粉，抓到看不到粉就可以了。接着我们来调古老汁，用2汤匙的番茄酱。1汤匙的梅子酱，加上2汤匙的糖，再2汤匙的醋，最后加2汤匙的水。这里的汁水刚好够包住所有的猪肉，不用勾芡。你要是想多点汁，可以把比例调高点。接着准备适量的马铃薯淀粉，把所有的猪肉包裹住就可以了。猪肉准备好了，就可以烧一锅油，油温160度，或者拿一块粉的疙瘩，像这样比较轻松浮上来的就可以炸了。猪肉要是比较多，可以分批炸。放完猪肉不要马上动它，保持的火候，等30秒左右炸定型了，然后转小火继续炸3分钟就可以捞起来了。炸好所有的猪肉之后，捞干油渣，升高油温到200度，猪肉放下去复炸30秒就行了。接着热锅倒进1汤匙的油，把洋葱、青红黄椒放进去炒香，放进菠萝，倒入古老汁，煮滚了。再倒进去炸好的猪肉，翻炒均匀，最后淋上1茶勺的麻油，这道菜就成了。Wow, look at those little shiny crispy buggers. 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下赞，关注一下。我是 Jackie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